们20年算是全台湾做最烂的冰箱，品质也是最差的。全台湾都知道，台湾东隆兴业的冰箱最烂了。刚刚帮我看他讲话一下，视线对这边。好。叫梁世忠。 现场场内的人，他要叫我小老板，因为我算2代，企业2代。我爸爸他叫梁东龙，我们就想说有个形象 logo 在那边，代表是他一手创立的。我记忆中，我们做的冰箱是做台湾最差的。那时候我还很小嘛，我来讲是没有什么反应的，但是对爸爸来讲，他觉得。 没办法，我真的是做最不好的，我也认命，但是不会因为别人口中的不好而我们有所打击，我们把它变成是向上的动力。我们已经做最不好了，但我们如果往前一步，我们是有进步了，因为我们没有退路啦，我们后面就是悬崖，没有再做最差了。到现在我们也算是有革命了2、3次，箱体的制作啊那些过程当中，然后技术性提升。 我们就是慢慢走上来。我们的门全部冰箱、冰柜的门都是我们自己做，这样好处在于说我们可以自己控管。一开始想法就是我们全部一条龙，从板材零到给客人插电，我们的想法是这样。也不算是接手，就是慢慢的想帮忙好了。从我开始，我就是慢慢转换成数位化，然后省力化，然后人员的管理。 这3个也是我应该说擅长这3个方向去走一走，我会觉得好像也蛮适合这家公司的。我空降进来2代，然后现场的又是我从小就要叫他们叔叔伯伯的，或是阿姨的。有些长辈可能讲的方式他不喜欢，他就不跟着一起做，我也不能跟他硬碰硬，毕竟。 早期也是他帮忙我们这家公司起来的，我也是很尊敬他。但我变成转换方式，我做给他看，我带领他们做，而不是说我老板好像高高在上那种感觉。现在看不起来，还是会有，但是我觉得我要带工厂往前走，我不会因为他一个人还在那边滞留跟他的情感关系，我不会，我会觉得那我就赶快放掉了，我要往前走了。 我们现在是以外销为主，但是70%外销回馈给我们的，就是说我们做的冰箱给他们，不能有到现场维修的机会。国外地大，像澳洲，他要光运送到对方的厂家那边，就是需要2天的时间。如果中间一个东西坏掉，他说我们还要再花2天再开车过去，那不就很浪费时间吗？ 为什么不把它一次做好？就像这个冰箱卖出去，好像他们也忘了有没有卖这个冰箱。材料选用，我们都会是先自己做测试，到我们自己有一个环境实验室去做测试。我们是讲求每一个铁板、零件、材料，每一个都对的状态下，做出来的东西一定是对的。所以我们在选用的时候，就是会走很慢，但是我走得很久。矽利康是打在柜角。 柜角的边边那边就是会有类似一个直角段落，然后我们用矽利康收边，整台质感会跑上来。然后一方面也是不要让脏污卡在直角那边，也防止水汽从那边小缝跑掉。 因为我们主要外销，我有到国外的那些客户那边去看，发现冰箱好好的，为什么就那几条会发黄，很像发霉？但他们说没关系，可是对我来讲，台湾东隆做出来的品质出去一定要是最好的。虽然是小地方，但是我也是会因为小地方小细节改革，在网络上找，那刚好泰联陶氏跑出来。 然后我就询问我有这方面困扰，然后刚好赖先生有讲有1、2支你可以试看看，但他说不一定可以试成功，你可以试看看，我就直接先买进来了，因为我觉得好的东西我先试完了，第2再来讲价格，试完了发现可以之后我就一直沿用到现在，还不错，没有什么异样跑出来。 虽然没办法想到说我未来这家公司会走哪个方向，我就是一步一脚印。我们期望就是有更多不好做的东西，或是难做的东西，我们台湾东隆也可以做。
我们台湾的工业技术也可以很厉害。员工说你有一个开心农场，是吗？我有一个小小的开心农场，我种了有芭乐、有百香果、番茄啊，现在是草莓。未来收成以后会分给员工吃吗？百香果可以，其他实在是种不起来。